好，柯总，十一的英文跟例句，我们念一下例句啊，你先自己猜猜看，这个出题我们再讲解。The band is made out of five musicians. They have employed a nanny to take care of their child. Narcs arrested three drug dealers at the airport. Three bears were rescued by a naturalist and sent to the zoo.The pilot and his navigator ejected from the plane when it caught fire. She's a very famous TV newscaster. Many nouns do teaching, nursing, charitable work, and so on. A nuncio was sent from Rome to meet the foreign minister of Germany. She worked as a nurse in a local hospital. The nursemaid readsthe children a beautiful bedtime story every night. 啊，这band有好几个意思啊，这边是当乐团的 啊，也可以当头套 啊，或者是一圈一圈的啊，这个像 rubber band 就橡皮筋啊。啊，这个乐团是 made up 啊 ，made up of 就是有什么组成？有五个音乐家啊，音乐师组成，有弹吉他，有的打鼓，有的 saxophone 啊，等等啊 ，musicians， 那这个是简单。他们呢雇用了 nanny 啊，雇用一个 nanny， 是什么工作？去照顾他们小孩子，奶妈啊，奶妈 nanny 啊。And narcs 啊，这个是美国人常用啊，逮捕了啊。这个行业的逮捕了三个 drug dealer 啊，就是毒贩啊。第二个是交易的人呐、啊、，drug， 两个意思，一个是药品啊，西药、中药、药品啊，一个叫毒药。本来是药品的意思啊，但是后来变毒药以后，慢慢的就舍弃了，就比较常用毒药啊，就是也不是说这砒霜那种毒药，就是迷幻药啊。啊，吗啡啦、海洛因啊、冰毒啊、什么什么芬太尼啊这些东西啊，冰啊，那药就后来就用 medicine 啊，用 medicine 啊，像 drug store 就是也不能当药房，药房像用 pharmacy 啊，那 drug store 就是有卖非处方间的啊，再加化妆品、保养品啊，甚至卖点汽水、饮料等等，有点像杂货店，所以在美国 drug store 也可以当杂货店啊。他们在机场逮捕了三个、这个毒贩，那就是美国啊，有一个叫这个缉毒署啊，里面的缉毒的干员啊，缉毒的官员啊，有 FBI 探员啊，缉毒署啊，就是有他的缉毒探员啊。三只熊啊 ，rescue 被救了，被谁救了？然后送到动物园啊，动物园的管理动物园的 zookeeper 啊。反正后面有个 keeper 就是管理什么是那个地方的啊。Naturally 就是 nature 是自然嘛 ，nature 就是自然的啊。Naturally 就是自然学者、自然专家，也有人分成大地专家，就是做那个生态保护啊啊。Naturalist 也 natural 也可以当博物啊，就是中文翻译的也比较乱啊，就是。那怎么讲呢？啊，就是有人说博物专家了啊，反正就是。啊，就是专门管自然生态的啊，救了三只熊。第二，这个除了熊以外，它动词有很多意思啊，啊，这个字很复杂。这个驾驶员呢、啊、，pilot 啊，一般讲飞机驾驶员比较多，跟他 navigator 啊，就是领航员啊，啊，领航员飞机嘛，就是驾驶员有时候要路线搞不清楚，领航员专门这个路线他很熟。那比较专业就是那个领航员啊，就是船只啊，因为大船啊它不一定经常到了港口，所以大船到了码头附近啊赶快呼叫啊，港口就派一个叫做引水人啊，也是领航员，我他就做个小汽艇啊，然后到了这个大船啊，然后还爬那个绳子上去，然后上去到了那个驾驶舱，就是那边很多人嘛啊，船长大副啊一大堆人，就告诉他，好，来，我现在来告诉你啊，怎么走啊，从第几号啊到第几号码头啊，小心哦，这边水很浅，就告诉他那个叫引水人，也是 navigator， 就带路的人的意思啊 ，ejector 就是弹出来了，从飞机上弹出来，让飞机 cut fire 着火的时候啊，这个驾驶员啊。
那副驾叫 co-pilot 啊，一般民航机 pilot 就正驾驶，副驾驶加一个 CEO 再加一个横杠 co-pilot。他是一个非常有名的 TV newscaster 啊 ，newscaster 新闻主播了啊 ，broadcast 也可以了啊，但是 newscaster 是更专业的啊，他是一个新闻主播啊，所以美国啊，英国主播就专业一点，还要对很多时事啊都很了解啊，台湾的、台湾主播就是花瓶啊，念念稿而已啊，很多很多事都不知道啊，这个文化差距很大。而许多的那是尼姑啊，男的和尚叫 monk， 女的尼姑叫 nun， 啊，他们也经常做啊，去教人家啊，帮忙上课，啊，去照顾，人生就照顾嘛，照顾生病的人呐、或小孩子啊 ，charitable work 就是做一些慈善的事情 ，and so on 以及等等。啊，为什么要做呢？因为他们有的时候啊，常常那个男的 monk 女人呢要传教啊，传教的时候你传教人家不听啊，我干嘛听你的？啊，甚至有时候语言不通啊，很多外国传教士啊到中国，后来到台湾，啊，他都要有一些专业技能啊，经常就是医生啊，因为你传教人家不一定听啊，语言不太通，可是说我帮你看病，我有药，帮你打针，哦，人家高兴。而我教你英文或教你数学哦，这他们有时传教士很多啊，医学方面很懂啊啊，因为他们都要上学嘛，有神学院里面不只是啊这个研究经书啊，有时候要学各种技能啊，所以常常会教人家让我帮你照顾啊啊一些慈善东西，这样子人家才会先是就你可以帮他看病啊，照顾小孩子啊，帮他怎么样教他念书啊。教数学、物理、化学，哎，人家感恩的说，哦，好好，那我，哎，我有什么可以报答你？哎，你来参加我们的啊礼拜啊，人家就不好意思去啊，去了以后，哎，慢慢又受洗，这样传教啊。然后有就是教廷的大使啊，叫专门啊这个词，就是梵蒂冈的驻各国的大使啊，他这个从那个罗马被派到啊。到这个去见啊，罗马的这个一个大使啊，去见这个啊德国的这个外交部长啊 ，foreign minister 啊，也可能是这个罗马驻德国的大使啊，去见那德国的外交部长。他的工作是做一个 nurse， 大致很简单，护士啊，在一个地方的我们这附近地方的一个医院 hospital。Nurse mate 啊，就不是护士了啊，他读给小孩子啊一些很美丽的一些 bedtime， 就是床边啊这些复合字 bedtime， 就床边的一些故事啊，每天晚上啊，就照顾小孩的，你说也算也，如果是婴儿奶妈啊，可是婴儿听不懂话啊，就是照顾小孩子啊，就有点像那个什么 babysitter 一样啊，照顾小孩的请人家来做啊，这几讲这。